回到第一步。我们可以一样按 Shift 往上滚，它会回来，或者是我直接按 R0，它就回到第一步。好，那我继续再走一遍。好，可以。比较过来，对，有越来越接近。好，那我们再做准一点。然后就可以直接丢丢看，我就是来做45，就再进来。然后要记得每一个都要赶到，对吗？好。然后我会故意就是因为这个输送带它会跑掉，所以我这个输送带我就不要从头开始走。就是说我原本是从 main 主程式开始跳嘛，那它会开始运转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不要了。因为它下次来的位置可能就不一样，对，所以我直接这边，然后接162，直接先来做这个抓的。然后再换了163，然后可以帮我按那个，然后我这时候就会一直压着，然后看它丢的准不准。自动投放，对，它就是要这样，然后看。对，这样就 OK。所以其实它的动作就是这样，切分3个，一个就是安全点位，起掉，然后放掉，就这样。其实只要改几个数字，因为我们架构都写好了。对，那。